帽宽松上衣，这件上衣我非常喜欢它的颜色，它在帽子边呢有这个黑边条，那加红色，这颜色我觉得非常的好看。它字母呢是用这样很潮的一个潮写字母，这边呢前面有一个贯穿式的大口袋，非常方便。这一件它的帽子设计做得很宽松，所以戴起来非常的舒适。它这边有这个卡扣式的一个设计，两件组的方方。包包呢，它是这样子，有一个圈包呢，然后一个水桶包的一个组合。它这个是有拉链的，它这个是只有一个扣子式的。它荔枝皮的材质，所以非常的柔软，可以很好收纳它，然后又不容易有皱褶。